大家好，我们现在为各位示范 Copilot 360的两大自动驾驶功能。那我们现在由驾驶开始启动我们的车辆，我们将车辆时速带到5公里以上之后呢，我们的驾驶可以按下方向盘左边右上角的 ACC Stop and Go 的功能，可以看到现在仪表板有一个灰色的定速功能被启动了，但是还没闪绿灯，所以这时我们的驾驶要将 Resume 键往上推，这时候仪表板的时速呈现定速在30公里，这是最低设定速限。那我们现在驾驶是无需自行踩踏油门，车辆就自行在行进的一个过程。那这时候我们要示范 LCA 车道制中系统，那我们由驾驶按下方向盘左手边左下角的 LCA 的按钮，仪表板显示绿灯， LCA 现在自行呈现在侦测道路上的左右两边双白线，来自行控制转向，所以 Level 2的自动驾驶功能现在已完美呈现。那驾驶可以手离开方向盘的时间约莫是15秒，基于安全考量，15秒后仪表板会显示你必须将双手放回方向盘，这是一个比较安全的一个警示过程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示范 LCA 的一个示范影片。